萌宠捏捏乐来了，满满一盒马卡龙的配色也太好看了，一小盒一个 nice， 哈哈，减压神器，手感 Q 柔软，软乎乎糯叽叽好可爱，哈哈哈，拉伸测试一下，看他的表情不是很情愿，横向拉伸一下，没错，就是这么结实耐玩。让我试试能不能揪掉这个耳朵。好的，并不能。感谢大家耐心观看。这个减压神器必备啊，姐妹。